bug 成堆，棒子骨灰，哈哈哈。你现在看到的是韩服6月26日的更新，也就是下周三国服更新的内容，深刻诠释什么叫做屎壳郎研发捣鼓出来的屎山代码。废话不多说，我们先来看看本次更新内容。第一，怀旧模式更新。一、怀旧模式新增的无限复活，默认是开启。无限复活的房间每局前90秒内被爆头也可以复活。按我说，这个时候是不是给的太长了？无限复活的时间和先前一样，30到45秒是较为合理。棒子弄90秒无限复活，我只能想是崔真和开局被秒看电影，恼羞成怒，捣鼓出这一坨满满的大便。二、新增怀旧杀敌图标和音效。说人话，就是在怀旧模式里还原出曾经的击杀图标，最多 4K。 值得一提的是，棒子还把近战和手雷击杀图标也还原了。当然这个你们看看就好，可别忘了我们这可是要照顾一些宝宝，指不定给你们变成4击败4淘汰，具体会是什么样子，具体得看下周国服的更新情况才知道。三、每星期指定日期登录送生化道具和基因道具，登录5天送10个芯片，最多4次，这个是为数不多做人的调整。早期又要考虑 CP 消耗，又要考虑这类道具对怀旧模式的影响，通过活动发放可以极大程度降低对于生化道具和 CP 冲突的问题。四、怀旧模式开放缔造者，省略，你们等着看国服出现40米、400米、114514米的管道图就行了。五、费尔南多和布莱尔解除武器绑定，也就是说苍蝇男也可以使用圣水手雷，值得好评的改动。六、怀旧灭灵君子击杀2025击杀点升级怀旧巨刃，经过测试，插件击杀入门僵尸依旧可以累计升级积分，也就是说你们依旧可以用升级金红的方法来完成活动，不用和原来一样使用灭灵去团队击杀玩家获得。当达到2025积分时，系统自动赠送怀旧巨刃。值得一提的是，升级后不会回收怀旧灭灵。七、怀旧模式添加武器，主要是沙尘系列、改进型系列和原始系列的部分武器。沙尘系列添加毁灭、守护者、巴雷特、锤子、Spots 12、狂怒、掠食者。改进型添加野牛、赫卡特狙击、开拓者、退魔手枪、QBS 09。原始系列添加鹰眼和蝰蛇，因为韩服没有武器，这里只能对4攻蝰蛇进行测试。通过视频可以很清晰地发现，这玩意4攻击使用右键化身推土机，直接推着僵尸走，并且伤害更是高的吓人。不过问题就是右键连射命中率较为感人，具体如何把控呢？各位战友需要好好摸索一番。另外，关于画质优化受限于篇幅，本期视频暂不做展示，后面会有单独的视频展示画质优化展示，敬请期待。第二，武器推荐功能评价为一坨大便，就如字面意思，真的就是给你推荐武器，而不是让你自定义编辑模式专属背包。上一个这么棒的系统，还是只能给你推荐你仓库拥有武器的生化 Z 推荐武器。你以为是每个模式一个购买菜单，其实根本就不是。它提供的功能是一键帮你自动调整成他们推荐的模式菜单，一键就能把你之前设置的购买栏全弄乱，根本就不是一个模式适配一套购买菜单或者背包，就是一键把你背包和购买菜单改成他们推荐的样子。它这个功能就是一键把你的购买菜单或者背包换成他们模式推荐的列表，然后所有模式还是共用一套购买菜单，不勾点确定就是只改你当前武器类别菜单，它就是把你全部购买菜单全部搞乱。典型的开发人员教你做事，左下角的菜单套用横键盘数字快捷键，买武器不小心碰到还会误触，只能买它棒子开发给你安排的，不能按武器种类、武器类型自定义选武器购买。右上角的菜单不买套餐别想用好，买什么武器还得多一个操作按 B 键确认购买。很难想象2025年居然还能捣鼓出这么弱智的副更新，这群棒子开发人员到底是什么样的脑膜炎情况下才能整出这玩意？一看就是崔真和不管不顾乱提需求，开发人员摆烂度日，令人唏嘘。第四，
全新超凡武器涡轮钻，原型为鲨鱼，属于正常活动超凡武器的水平。左键不提，右键点按造成伤害的同时顺便击退，而它的右键攻击速度非常快，快到动画都没有完成就已经进行下一段攻击。右键长按 3.2 秒后，钻头变红，松开头，钻头飞出，持续击退路上所有敌人，并在 1.2 秒后爆炸，无法穿墙，并且没有自瞄，伤害给的较足。钻头飞出并非实体，无法抵挡女妖蝙蝠，但往脚底下丢出钻头也不会马上消失，可以一定程度抵挡僵尸的进攻。第5 CP 商城改版。1. 涡轮钻通过累计收集100 CP， 可以在 CP 商城0 CP 兑换。2. 怀旧芯片改为1 CP 兑换1个。3. 道具箱子收集100 CP 花12 CP 兑换，里面有全新的伤害字体和喷漆，5个无限角色芯片，新的3合1芯片加上1个还原材料箱。另外，这次把所有可以兑换的怀旧武器全部开放。值得注意的是，本次 CP 任务只有14天，也就是说，传奇武器开启后将关闭 CP 商城。4. 怀旧生化道具加菲南布莱尔全部都是1 CP 兑换。第6 CP 任务减负，通过这张图片就可以看出减负的程度非常大。生化灾变条件不变，新智能2回合怀旧生化送2 CP 的任务，也就是说可以3个人一抓一杀，13回合搞定，预计10分钟告辞下线。以上便是本次更新的内容总汇，喜欢点赞即可，你的每一次点赞都将加快这群天杀的孽畜入土，哈哈哈。